这儿挺好哎，这儿挺好啊。那我再给你们讲一下，净月潭是来源于这个长得像月亮，所以取这个名。然后呢，这是亚洲最大的人工自然景区，大氧吧，大氧吧，天然大氧吧，天然大氧吧，使劲呼气。哎呀，太好了。尝尝大俊哥的手艺，快夸我，好吃，无以言表，手工点赞啊！搭帐篷和做饭，走，来吧，开搭吧。大俊还挺会干活的啊！叔叔这么一说，我都有点不好意思了。把你们包围起来。好哦，组员了，哎，哦，哇，我穿梭在，我穿梭在，哇，哎，哦，哇，一层一层的天空，山脉，像画一样的，对。到了，走，看看有什么菜呀？对的，一人一个篮子。我觉得呀，咱们先摘大个的，重的。那先摘玉米。哇哦，你来掰一个小的吗？尝试一下吗？你从这儿，对，一二，往下，再往下，走。啊，好了，小玉米。放到爸爸那个篮子里。那往那边看一看。走。那这茄子看着真不错，你看一眼。哇哦，多来几个。哎呦，长相这长相品相超好了。有个爱吃西红柿的小朋友，有圆滚滚。妈妈看我这儿的，可以，非常棒。差不多了，玉米、茄子、西红柿够了。哎，再见，小蔬菜们，再见，拜拜。没来过这种地儿吧？没有，好开心。热病开心着，哎，干活吧，咱先把木搭上来。咱就在阴凉下边搭一个天幕，桌子也放在下边，然后咱们吃喝什么的都在这儿。哎，这些活好玩哎，我们在那边都是什么洗地毯、洗碗、做饭。OK， 还挺专业的，够用了。咱俩看看能不能把桌子拼上。来吧，好，来，你先烤吧。来，Gambi， 为了我们什么过往的青春，我们曾经是四个少年，现在加起来七个孩子，真的是。先露营，开心，圆满成功。